国防部长黄永红透露，在考虑部分国人反映不需要国庆礼包之后，政府决定减少今年所准备的国庆礼包的数量到八成。想要礼包的国人可以从7月20号开始到民众俱乐部领取，每个礼包的成本是2.4元。黄永红今早在回答国会议员的提问时透露，今年国庆庆典的最终开销尚未出炉，但是由于规模大幅度缩小，所以今年的预算应该可以减少1/3。今年的国庆庆典与往年有所不同，因为受到疫情影响，将不开放让民众到现场参与庆典，但是仍然会给每户家庭派发国庆礼包，里头将包含消毒搓手液和温度计，以及本地餐饮公司提供的零食和饮料。黄永红说，过去几次的全球和区域危机时期，我国都没有取消举办这场盛事，尽管今年有国人要求取消庆祝活动和不要派发礼包，但是他认为不能够为了满足部分群体的要求就取消这个意义重大的节日。